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布丁爸爸。就是前段时间小布丁咳嗽这个问题，上次我本来说是去重庆儿童医院嘛，当时我实际上是挂了两个地方的号，一个是西南医科大学附属医院，就是我们泸州当地最好的医院，然后又挂了一个重庆儿童医院的号，然后挂的号呢是相当于泸州这个医院的号在前面，所以说我们就先到泸州看了一下。泸州看呢，这个医生呢就是让我们做了那个肺功能检查。肺功能检查提示哈，就是轻度限制性通气功能障碍啊，它上面是这样写的啊，就是怀疑是那种咳嗽变异性哮喘，然后医生给我们开了一个沙美特罗替卡松吸入粉剂啊，我自己，因为我自己的感觉应该也就是这么一回事儿啊，所以说我们后面我就把重庆儿童医院的号给取消了，就按照我们就是泸州西南医科大学的医生的方案来治疗嘛。到现在我们大概吸了可能应该都20多天了吧，然后已经10多天，已经很快就见效了，已经10多天他就没有咳嗽，而且喉咙就没有痰了，就像那小布丁现在就一切正常，但是呢他就是一个就是害怕停了之后反复啊，主要是担心这个问题。所以说昨天我又去就是找了一个医生，就是复查一下，或者说再让他跟他说情况嘛。然后昨天又去做了一个肺功能检查，提示呢就是就完全好了，就是肺功能就是通气功能就是一切正常嘛，就一切正常了。然后就准备开始停那个激素药，他吸的这个就是一种激素药嘛。现在就以前是每天吸2次，现在就每天吸1次啊，主要就是害怕他反复。因为我说上学期其实他吃了个孟努斯特钠，还有那个鼻喷激素，他其实也是20多天，每次20多天、30天他都没有咳，所以说就是害怕他，比如这个药一停他又反复啊，主要是担心这个问题。但是总体来说呢，这个相当于完成了一步了嘛，万里长征走出了一步了，现在他已经确实完全没问题，现在就是但是呢就这次就没有去打比赛呀，这也不敢再折腾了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他的那个关于他那个抽动症啊，抽动症呢，现在也不明显啊，什么在深吸气啊，没有这个症状了。还有一个就是眼睛这样往上一翻的呀，也没有这个症状了。哎，这个抽动也是真的是很吓人了。你看抖音上，我不知道你们可能家里边的小朋友没有抽动症的，你们可能就是没有关心这个群体，哎，也是很吓人，就是治都治不好，也是特别容易反复啊。包括这个什么变性哮喘啊这些，反正你刷抖音真的就要吓你个半死。但这2个小毛病呢，确实都是就是小朋友身上就是也不是多大个毛病，但是就是很难就是彻底把它治好的一个这种毛病了，所以说弄得我就是今年都特别担心。但是现在看来抽动我觉得问题不大。其实一个是那个孟努斯特钠我及时给它停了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抽动啊，说起来就复杂了。哎呀，抖音上这样医生有这样的说法，那个医生有那样的说法，这个家长有这样的经验有那样的经验。我自己的感觉呢，其实可能是抽动还是需要忌一下口，包括小布丁这个可能10多天了，他都一点没有吃水果，然后甜食一点都没吃。我自己认为就是这些甜食啊，对他的那个抽动还是有影响的，包括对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，我认为忌口甜食都是非常重要的。因为这种水果啊、甜食啊这些，小布丁他以前的话是吃了很多的，就是3岁啊这些，3岁之前的这些，其实我隐隐都觉得有点问题，但是我是没有办法，因为小布丁以前特别容易，你比如你稍微吃点肉啊这些，然后你如果说不让他吃大量的水果蔬菜，他可能就不拉粑粑啊，可能就1天2天都不拉，然后拉出来的就是那种一颗一颗的，你们懂的是吧？那肯定显然这种就是粑粑的这种行动是不正常的呀。所以说我就想各种法儿，是真的是想了很多法儿，我认为哈，你们能想到的法儿我都想过的。都不理想，但凡他就吃水果啊，什么火龙果啊，是吧？甚至以前我要求他就是1颗肉、1颗菜、1颗水果这样吃啊，这个我跟你说真的不是过啊，我是真没办法了。因为你不这样吃，你说让他吃吧，让他就吃肉啊，吃点饭啊，这些菜又不是特别爱吃啊，有点挑食啊，然后他就两天不拉，3天不拉，然后拉的粑粑就是一颗一颗的，然后什么益生菌也吃过了，哎呀，反正我觉得真的是什么法都想了，所以说我就以前他就小布丁水果啊这些吃的还是比较多，我其实隐隐约约觉得这个水果吃太多了，小朋友不见得是好事儿。
啊，然后就现在我就水果给它停了，但是现在，不知道是随着年纪大一点嘛，年纪现在70多了，他肠胃就是各方面可能是要好一点了吗？就是，本来这个娃娃确实我说了，它是有晚发育的可能性的，是完全有可能。那肠胃啊这些也比较娇弱，他现在不吃水果，他拉粑粑也基本上正常，而且每天拉，所以说现在他水果也没吃了，我感觉他这段时间精神状态呀，各方面还挺好，对吧？不吃水果，他也能按时拉粑粑，所以说一切我觉得都在往越来越好的方向发展，所以接下来就是逐步的停药，然后那个如果都不咳，对吧？没反复，那我觉得就基本上还是可以的啊，就比较稳妥。那么我要求就是什么呢？这2个月，暑假这2个月绝对不感冒啊，绝对不能感冒。那到时候开学再看啊。这2个毛病呢，就是小问题哈。我说可能家里边你们小朋友就是成长一切顺利的情况下，你可能都不太没听说过什么咳嗽、变异性哮喘、什么抽动症啊，这些真的很麻烦。你在抖音上你搜嘛，很多真的是特别受这个困扰。目前来说还可以吧，就这样。那就是说耽搁了练球，耽搁了打比赛啊。我们在家里边练也是象征性的练一下，强度都不太大啊。现在就是今年暑假的各种比赛我们都没参加，就多休息一下呗，多玩一下哈。感谢大家的关心。好，小布丁的这个咳嗽的情况就给大家汇报到这里。